还有谁没有吃过这个香菜面，姐妹们？反正我是第一次吃就爱上这个面了。看，这是绿色的香菜味儿，香菜与番茄的碰撞，太好吃了。哎呦我去！又饿了十个荷包蛋。必须要喝这个汤啊，太有灵魂了。我这个是泡的，看泡出来也特别紧的。